送死预告片。既然来了3个人，就该分成3份。但你才刚开始抢劫，有什么好刚开始的？既然是一起抢的，那就平分，或者说，分2份好了。这些东西是买给你讨厌的人的。这里装了避雷针。重要的是，有人在店里买了礼物送给你了。那是阿公，昨儿你的不手也拿谁来收？他或许会告诉你传家之宝藏在哪里哦。我们这个世界变得很重，得了癌症，地球上的癌细胞就是人，所以我们要想办法去除癌细胞。4部新奇短片。你怎么能开枪？你不怕被抓吗？我向那婊子开枪之后，我才真正找到自我。我生下来就是会干这事的。4种非常状况。有在那间屋子放置剧毒虎头蜂蜂窝的4位杰出泰国导演。你是谁？你到底是谁？要办成这事，必须有资本。你们要做吗？做啊！把人全部都给杀死。老子才不是娘娘腔，娘炮才不穿四角裤，老子穿的是四角裤。像我怎样旅行，就领导被你怎样。我知道，但是我说，太伤人了。在乎儿子的感受。你需要什么？你可以直说，让他去痛，让他去死。